接住落嚟，繼續請各位欣賞嗰陣名曲對唱啦。狄青闖三關，咁為各位演唱呢首名曲嘅呢，一位就係嚟自我哋東莞曲藝家協會嘅副主席、粵劇導師，曾獲廣東省曲藝大賽金獎嘅麥貴格，夠晒貴啦啊！麥貴格先生，佢嘅拍檔呢，就係一位優秀嘅粵劇花旦，而且係非常之全面嘅一位粵劇花旦雅芝小姐。咁啊，雅芝佢唔單止咧就做粵劇花旦啦，唱紫平喉都得。另外咧，佢又識得教人化妝啦，好似今日佢着呢件戲服係自己設計嘅，好犀利。咁啊喺呢度，我哋用熱烈嘅掌聲歡迎麥貴格同埋雅芝合唱嘅名曲《狄青闖三關》，請欣賞。但講係駙馬嘅心事，就算係父皇嘅國家大事，哀家不猜又自何？咁猜又如何呢？雖不中，不遠矣。如此說來，就請公主將本駙馬嘅心事一猜好嘛？好啊！公主，請。看在公主嘅份上，亦應算啦。駙馬自然亦是道理，這一猜錯，待哀家再猜一次，好嘛？好啊，公主，請。情
呀，你知再差又是猜不中啦。嗱，公主，我哋夫妻朝夕不離，萬般恩愛，都被我半點冷淡。哦，如此說來，哀家又是猜錯啦。公主，你猜錯啦。我哋此心公情同命帝花，公欲愛海情無限。莫再三，輕輕凄呼君滿腹心中意，細讀細查，不知為何杏花。哦，君你負了情。公主，你負了情，點會呢？心意愛櫻花熟柳入夢幻，怎會愛向拈花宿柳負你情？風花雪月不會貪，人有九天仙淚下凡擲世間，不想雜貪。人我冰心一馬並無言自暗慘，問居騰龍為何受累犯？一聲呼呼多恩愛，暗笑忍悲與悲甘，蕭索似是盼，夫妻説謝你前面無客意，又怕如出多無法，夫君後在山。夫妻人心似海液，喜入夫君好恨滿心間。公牙主，一拜謝彩鳳多情，千里姻緣天恩善，不是靈燈靈見我，反與我共結共黃檀。世人但識亂風流，說到溫柔不住，住荷香，我得住溫柔香，都反覺全不得慣。我本是為國一英才，不是文談公園客，虛度花朝和月夕，尋章摘句難，嗰一把定過金刀，與我相伴不相離，取去我嘅定國刀，似取去英雄嘅膽啊！嗰一匹火龍駒，伴着我半生痴情，你牽去我嘅龍駒馬，我就有腳也難行。
為人，司馬懿都常自嘆。現在又下令發還呢下？哦，我哋夫婦情深，我而家何忍見駙馬爺你為刀為馬而受眉心鎖呢？哦，如此所，多謝國家主，街生威啊，一笑作愁飯，龍推璀璨，身和馬，金刀旦夕。掌中還，敬謝賢妻愛我情，笑捧順路一公主，就由本駙馬敬你一杯好嗎？好啊！工人拿招啦！駙馬受用，全是了心，更為我杯前順路奉經韻還。公主一杯飲成後，漸層玻璃山，又夜漸熱，滴血閃了玉石布幔。駙馬，公主好聲啊！自細相參附，唯願美酒芳兩獻飲目在身。美酒再淡，笑音切莫情負我，勸飲莫遲難。公主，再來一杯好嗎？哎呀，公主果真是好酒量啊！
萬古愁，人生難得幾回醉。公主，莫負此美景良宵，愁怨花殘，走難公主，你冷嗎？醉了怎更風雪下？我伴路我行，飄搖欲到似花枝半殘，大醉紛紛完了秋風。公主，哎呀，公主，公主，你要茶不要啊？你要酒不要啊？哦，當真是痴醉了嘛？哎呀好啊！開鳳夢回人已醉，苦將星夜三關大家又欣賞。